是他自己要讲的，是你叫。他还这样起来，好看啊！我觉得再一次很好哎，换我躺，换我躺，你躺我。那我们两个拍好了，这个快一点啦，一人一边可以躺。没有没有，我在一点，是我在跟别人讲话，你不要打扰我们讲话。那你让我拍完我就走了嘛，好不好？你说的好，那你拍。那我要你躺我身上。夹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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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知道，就是我这不是接了一个这个节目吗？就美食特派员。因为我之前去就见一个老师，他说每天这个时间啊，如果就是在这边就是任何一个地方躺平啊，然后就是非常诚心的祈祷的话，就会有很棒的工作机会上门。屁！我现在跑过去说，对不起，我们的餐点呢，两分钟以后就来了，快点去。你看我现在就接了这个节目啊。可是我觉得我现在工作还不错啊，我不需要再来。真的？我觉得还可以。再两分钟，好，所以你们好久，两分钟，对啊，我好啊，谢谢。哦，最近有什么工作？我最近就我一直都在封神啦，可是因为我现在还在读书，所以就还蛮。对啊，如果你看，如果你躺的时候重新祈祷一部戏的女主角，或者是主持的话，怎么办？自己的主持吗？或者是？可是如果这个时间在外面的话，我也是要在外面躺吗？你试试看，搞不好今天躺，明天就有接到电话了。试试看，要是我在糊弄，老鼠会。啊，好，那我躺躺看好了。搞不清楚，快出出快出出，这个有用。这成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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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有用。我快找他。诚心祈祷。时间还有三十秒，还剩三十。他说躺坐，赶快颠倒就好了。哎，你好聪明哦。对。那你刚刚怎么那么笨？我刚被打成这样，我哪会记得一些战略？我都拟好了。我希望我可以接到一个偶像剧的女一或女二。好诚心哦！哎，但是好像方位错了，好像是头应该在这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没有忘记帮你看那个。你不是说躺着就好了？没有啊，看那个方位啦，然后那个坐南朝北。我不要，现在好冷哦。你再一次就好，再一次。要，我不想。你不想演女一了？说出你的愿望，你想不想？诚心啊，刚才可是方位不是这样的话，你只能演灵眼。所以我又可以从灵眼慢慢学习，没有关系。你只要躺了就有机会，你不愿意躺？没关系啊，反正我因为我现在也还在读书，我觉得。可是如果你一读完诗啊，你就一炮而红了嘛，演了一个女主角就红了。一炮，躺在里面会一炮的。不要看这么多成语，太胡扯了。没关系啊，我就等我毕业之后，我再来这边躺，好不好？我再没有，以后就没有机会了。为什么？对，以后就没有这个机会了。没关系，那坐吧，我们就等食物来。好，我们等食物来。因为我以为你很想要有工作机会，所以才想要介绍这个方法给你。不是，我觉得这方法也太奇怪了吧？因为我是听了很多人介绍的，像张立东有跟我讲，这方法很有用。是假的？对啊，我听了后。你的？可是像蛮红的，你看一直上一周刊哎。最近没上会不会痒？没有，不会不会。有瘾哦？没有没有。最近都没被拍到。对啊，表示最近真的。比较小心，对，玩的比较小心，那是真的，去比较隐秘的地方，现在都不出门了。把沙发拼起来，然后就这样躺。这两个沙发就是不同的，这怎么拼得起来？可以，那你试试看。这边方圆外面有多少人吗？300多人在看我们呢。没有，其实你看没有人，这里都没有人。现在有很多人在看我们，不想啊。你看到是鬼吗？这里没有人，这里有多偏僻啊？这里超偏僻的。大白天的。对啊，哎，大白天也有。他这功力很厉害，可是唐三次是任谁都很方便。上次去他家什么时候？上次就跟一些朋友去。一个蜘蛛屋。蜘蛛为什么要蜘蛛屋啊？为什么今天一直在躺啊？不是，因为今天冬天还没来，我们俩没事做啊。我们可以玩别的游戏啊，我们可以玩个。不然我们来比赛，看谁的仰卧起坐做的比较多下。我们可以比俯卧撑啊，或轴撑啊。好啊，那仰卧起坐。
我走出来，仰卧起坐你也不行。我走出来还蛮强，我最近有练。那你的坐姿躺了会红的。真的不一样哈，来，请看。大白天的在户外空间就要就地躺下，丫头这个任务实在是太艰难了，也难怪萌萌宁可不红也不肯乖乖就范喽。好的，你看到没有？两大美女，接下来这个一定更美。哎，哇，真的，我觉得你们已经给我那难题很难，我可能真的没办法。不会，因为你看都这样子，你如果出一个白心会，然后我要嘴对嘴接吻三次，没有这个，太难了，不是太难了，因为我们一次就不会停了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一直只能一次，他那个太简单，这个还简单，因为我们就是他有撒野，你要演技用舌头帮他。哎呦，太多了，好难，你们绝对不能够说把他舔舌头舔50次，我这个太难，不知道的。是国际礼仪，国际礼仪，我只能5次，然后躺平3次，再加全部加起来，这样子好不好？这太难，太难。我尽量，我们先抽，我尽量，我先把这最美丽的女生抽出来，好不好？不能大家都没有过关。本集最正之女人，哇，真的即将出现，哇，是谁？重量级的美女，来猜，这女的性格，强马。应该不是马思立这么简单，不可能马思立，马千惠哦，因为我们认识，对，哎，也是我们中天的主播啊，是不是 ？OK 了，那怎么好意思？我们这么熟，一定要这么熟，我不好意思舔眼睛啊，对不对？1、2、3，这是马华，右手肘勒受挫折5次，大学生的没那个什么呀，没有，你现在之后就要用备份，我可不可以改？就是来不及了，起码我相信他不是个会打女人的。我跟你讲，这样，可是我连他我这样好不好？因为你来了，我真的很高兴，好不好？三个都要做，我再。可是因为我抽到这个，我真的很不高兴。我再给你一个选项，那波太难，好，二选一，二选一，我那波是。老师讲你没有对我很好哎，你没有对我很好。老师是这样一个巨大的人，要怎么样留他回？也许可以用辈分，也许可以用男人之间的那种 match 的感觉，但是可能弄了4、5次，5次有一点难，前2、3次应该 OK。然后我们就用辈分来压他。你说哥们，这种2、3次可能啊，哪有一直？而且不是这样搭肩，是要勒嘛，这样勒嘛。他讲错话呀，或很好笑啊，就要勒他。很好笑可以。可到后面，他可能真会怀疑你对他有兴趣。可是我个人觉得这很简单。哎，你可以，不是你来，你当然 OK 啊。我告诉你，你叫我躺平，我就不敢站着。我直接嘴，你手这边，你这边，我自己嘴都不过来，你知道吗？但这有问题，我那么瘦瘦的叫。没事，哎，我好，先量身计时是，太简单了，一直吵不起来，对不对？以前这样才对，因为我的水平，我的 level 不是到康哥这种，不是我跟你讲，因为啊，为什么我不参赛？因为这些都对我来讲太简单，对，马太，我上去，反正我欺负你们，好，那就这样，对。人小自信高的手中，面对高大威猛的马太，到底要用什么计策来完成任务呢？哇！我怎么掉！哎呀，太久不见！刚刚叫什么？上上上上！一次！哎呀！太平！太快了！5秒一次！太快了！哇塞！你刺成这样子！刺很久，刺很久，刺很久！怎么脖子？以前脖子没有，没有嘛？对啊，我看。两次了耶，好快哦！全部都是你的。等一下，你要干嘛？哦，没有，我是小韩，我等一下。哎，你好。如果你们有事情的话，可以找我。好啊。你好可爱哦。雷猴，我很喜欢你。哎，不要这样，不要，我会不好意思。好嘞。这边也有事情哦。对吧？对，他这边有。好看的耶。还好。对，很好看，很好看。哎，小心一点，不要碰他，好不好？你不要。我想看清楚刺青啊，你过去三次啊，三次很开心耶，我跟他开心。
开心哎，还比三次。你知道马太，你进大学生了没几年？三年多。你觉得你有很红了吗？没有，还没有。想不想红？我跟你讲，我不会骗你。这个扬尘其实两瓶地震器，在这个地方哦，每到这个五分钟的这个整点的时候，躺在这个地方，现在还没啊，只要躺三秒。我跟你讲，脖子，脖子，等一下这边有东西。我脖子有点受伤哦，可以不要躺吗？脖子有受伤，我帮你拿，因为我有点，我把这个舒服，是不是？是这样子的哦。这个我们这个节目好像有在大陆会播出，啊，大陆那边好，脖子不能躺好，躺好，你干嘛？你叫我干什么？加量成吉时的对，躺平指令，躺平指令，躺平两次，躺平两次，现在有算躺平吗？对，妈妈你好，你好，对。哎，你嘴唇好干哦。我。被侮辱，捏他耳朵，捏他耳朵，捏他耳朵。你不要用这招对我，我很空的。我是脾气好，不是不会动手。终极惩罚，明星脑袋问题多。不是不会痛，好恐怖。这个头有救的，还有救。我的脑比较不好，还是虫哥的脑比较不好？不是不一样，你是无脑，他是用脑。